周扬青和罗志祥交往多年，本身经营网店的他近来晒出一系列穿搭美照，同时分享拍摄照片期间老板与老板娘争吵拌嘴的一连串对话。你这是拍衣服还是拍包包呀？包包都把衣服挡住了，那是搭配了，你不懂。这个动作可以把衣服细节拍清晰，你不懂。顾客也需要看到背面什么样子呀，你不懂。对此罗志祥本人也留言笑说，这对话怎么有点熟悉。周扬青则回，不光熟悉，是不是觉得简直就是自己讲出来的话，让众人看完忍不住惊叹，这是放闪文没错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